刚刚九都四粉毫不想提啊，我们的节目啊，有一直会用这个西方古典音乐做配音的。其实这个我几乎快要放弃了，因为他这个找音乐比较费时间，然后很难得到共鸣啊。有的人说你这个书法怎么不配这个我们东方的古典音乐？还有呢，你好不容易找来的音乐，因为朋友好心放在了海外市场，他可能要被侵权。我们也不知道哪里去买这个版权，我想买还没地方买，然后下架，对吧？就快要放弃的时候，但是我声明啊，如果我自己写一点书法内容送给国外的一些很重要的人，我都会，如果他们有需要让我配一个视频，我都会配我们的这个古筝啊、古琴啊，这个我是非常爱国的啊。那其他原因不聊，就在这个时候，我快要放弃配西方古典音乐的时候呢，我们来了一位非常神奇的学员。这学员呢是新西兰奥克兰大学的一位小提琴老师，他是一个中国人。他的留言啊，跟小助理留言非常非常打动我啊。然后他还给我看了他在这个演奏小提琴的一些片段，我就感觉，哎，这个氛围啊太好了，年轻人就是应该这种，享受艺术啊，整个环境积极向上啊，感觉这个能量爆棚啊，我觉得太美好了。那么他说他会提供一些曲子啊，当然我希望不要打搅他，因为他本身有很多学生比较忙。那如果可以的话。那也非常，我真的非常希望，因为我觉得我们的节目要有记忆点嘛，配的音乐，比如说主题曲啊，或者片尾曲啊，或者是一些转场的音乐，就轻松活泼的或者悠扬的，这位同修愿意录制一些给我，我也是愿意放到视频当中的，并且是注明是他做的曲，好吧，当然我个人认为西方的古典音乐，跟中国的书法是非常非常搭配的，就像当时西方的这个克罗版印刷。他们当时是印刷版画的嘛，但是拿来印刷中国的这个字画效果会非常非常的好。这位同修他的书法其实哦已经写得不错了，他的这个结构，写这个千字文啊，写这个赵孟俯智勇这一路的，其实还是已经到了一定阶段了，但是他还愿意工作之余抽出一点时间来练练，相信我从头开始再打一下基本功，这个我也是非常触动的。我觉得一般人真做不到这一点。那么更何况呢，他也谈到了他希望自己在国外的一些朋友啊，喜欢传统文化的，有机会我们可以一起做一些事情，对吧？这真的是说到我的心坎里面去了啊。我其实在上海也有很好的这个场地，也有很多好的想法，希望我们这样的人越来越多，这样的能量可以聚集起来做一些事情，做一些好不想的事情。好，接下来讲第二件。也是一位台湾的学员啊，他那天发了个消息，我都吃饭吃的跳起来了。他说：“九都老师，你的书在台北的这个汇丰堂，有售卖。”哎呦，我说汇丰堂应该来说是台北卖文房跟传统字画最大的一家、最权威的一家店了啊。我有一个新经的一幅作品，也在他们出版的这个刊物上是有那个。出版的哦，那我就问他了，我说我这个书有人买吗？然后他说，有没有人买不知道，但是他放在了最好的一个位置啊。当然，如果我们朋友、我们的粉丝，如果你有手上有这个台北汇丰堂的照片，也可以发到我们评论区嘛，大家一起看一看啊。因为我也好久没有看到他们店里面的陈列了，所以给我印象比较深的就是这位台湾学员当时来上我们线上课的时候，他有一种很强的能量。他第一节课自己把这个听课的时候做直播课的时候，他把他的摄像头打开了，然后精神非常饱满，问了很多比较核心的问题，就看得出是准备工作做足的。我觉得你看啊，但凡无论是线上还是线下，一个班他能够长久的大家在一起学习书法，他一定是有一种凝聚的这种力量，这种能量大家互相影响。我觉得在这个时代我们年轻人太需要这个东西了，因为身边看到的负能量啊，或者是不好的事情，其实还是蛮多的。那有一个环境，我们一起写书法，互相能量传递，这挺好的啊。所以有的时候，你看这个学书法，我觉得初学者一定是越像越好。但是现在还有一种观点是呢，其实像不重要啊，甚至还有人说这个像是不对的。这个我觉得。临帖，我听到一个说法，他说了很好的，临帖就是什么正心、正念、正气。这个正不是让你做了端正的意思，我个人认为是一种修正、调整，对吧？你跟古人最经典的东西去临摹、去交流，这个东西都很优秀的。你能够写好，
写像，你一定能够感受到里面的能量的，你能够有收获的。再说呢，怎么会写像不好呢？你只不过是写不像而已。你想，如果我现在有个明式家具啊，我这个明式家具，谁能跟我说跟那个明式仿的一模一样，太好了，那你发财了，我觉得，对吧？纸上壶一样的，你能够把真正的名家能够把这个壶做的一模一样，是件非常了不起的事情了，对吧？这本身可能我们的出发点不一样啊，我反正是这样觉得的啊。那么再聊第三件事情，你们现在看到的图片啊，是我去上海有一个地方叫老外街，那么它是有一个叫上海翰林匾额博物馆。哎呀，我那天去，图片当中的这个洪馆长其实讲了很多有意思的事情。我这边给你们看一个匾额，你们能够知道这四个什么字吗？哎，前面两个字我知道了，后面两个字你们打得出来吧？然后洪馆长跟当时还有一个上海工美古建筑系的一个系领导，大家一起听洪馆长，他带我们走一圈。其实每一个古人都是很鲜活的，都是很这种有各自的特点，所以他的字，你就像现场排匾额都是不一样的，而且他匾额字少，但是他有一定的凝练性，凝聚了这个人的生活阅历、处事等等等等嘛，对不对？最后才去讲他书法的。比如说啊，如果大家喜欢听书法干货，比如说这个《易中堂》，曾国藩写的，这个《易》啊，《易中堂》这个中，我简单说了，就中呢，一般来说是玄称术。对吧？有的时候写作品，我说你在这个地方不要写玄称术，他会说老师，你看字帖它就是玄称术，对吧？这个时候就是一个是抄帖，一个是你作品当中你要结合，前后语境的啊，就这个意思，对吧？你用玄称术是不合理的。再加上看这个意笔画很多，中笔画很少，但是意中堂放在一起就很和谐。哎，这个是需要就是作品有作品的讲法，但是基本功是临帖的，对吧？还有这个意啊，甚至我想开一个系列，大家想。讲这个书法干货嘛，单人编旁这个意啊，我们当代人因为受印刷体的影响，单人编旁这个竖很容易靠近右边，靠近撇的上半部分落一个竖，其实单人编旁应该靠左，你把这个左边的位置竖一落，你右边的位置就多了嘛，对吧？然后意你遵循横与横的间距要差不多，对吧？然后中轴线，这个以后再讲吧。如果大家喜欢听这个呢，我也可以每一次啊讲一个干货，轻松一点的，活不像你。还有讲到博物馆，好像这个博吧，最近有一个金石翰墨第七期了，第六期因为我去看的，因为我觉得当时它的灯光很暗，也拍不出什么，陈列的这个对拍摄者也不是很好，有些展品只展开了前面几页，我就第七届呢没去看。然后一个粉丝跟我说，哎呀，侯老师你赶紧去看，你不看我也没去，我感觉很慌。哎，其实不用慌，这个。我觉得这个大家一起想办法嘛，然后我们也没有想好这种图片拿来怎么样来至少分享的同时可以保证我们的这个成本，其实没有想好的，有多少人愿意花点钱去买这样高清图片的，对吧？然后买了很容易又被盗版，是所以说没有想好哈。那么第四件事情啊，我昨天吃到，哎呀，一个朋友送给我的这个梨，这个什么梨啊？好像是叫攀阳梨吧，为什么呢？因为他当时买了一些文房啊。其实我这边很多人买我们的文房是送人的，因为我一直说嘛，文房它不光有实用的一面，它还是人事处理这些人物关系的一些润滑剂，对吧？这个人啊，当时他可折腾我了，一会儿这个墨提这个签，再让我帮他找个老墨，清代的墨，找这个签，价格又不要太高，但是从结局来说，他能因为，他对这个老师或者是领导很尊敬，很用心准备了一些礼物，所以说墨这些东西啊，墨啊砚啊，它都是小小的，以前的文人雅玩，看到的人他能够知道你用不用心，我非常有体会的，有的时候我也是的，我送人我不知道送什么，他什么都不缺。对吧？那我就只能准备一些文房，代表一些心意的，就让别人感受到我准备这个礼物是有用心的，对吧？然后这个墨，你像，这种差的这个老墨是很便宜的，要比新墨便宜。但是后来我慢慢的发现，我们做的这种玉兔原香墨，现在已经放了两年，这墨色是真好，味道也好闻，拿在手上你又能够还原，至少我觉得我们还原的还不错，这种清代墨做墨的这种精致。这种图案书法也是我重新写的，那么这种你要达到这样的感官的这个老墨，价格是很高的，7000、8000、10000甚至更贵，所以说所以书法有的时候它不光光是文房，
有的时候书法它我们不能够只停留在这个实用层面啊，如果这个东西一直停留在实用层面，你不去思考它能够往哪里去发展，清代人通过实用往哪里发展，民国往哪里发展，我们如果这一代人不去思考这些，其实是比较，我个人觉得比较难受啊，一直卡在这个点上比较难受，哎，所以也谢谢他啊，他也事情也办成了，寄了这个礼给我，谢谢很好吃啊。那么再讲现在以前叫双四个一这个节，那因为我们也要自己做平台嘛，那我们也换个名字，我们换的名字叫宠粉节，真的是叫宠粉节，我们非常喜欢非常认真的对待我们的粉丝，支持我们的朋友，所以你看我们这种宠粉节都上的是新款，对吧，我随便拍一张图片给大家，我们上了最近有六方砚台，六方砚台六支毛笔，都是毛笔，都是我自己珍藏的白花的梅露竹啊，这次希望可以让大家喜欢，而不是把以前的东西啊重新整理个价格便宜一点打折啊，都有啊，老的东西稍微优惠一点，大家开心一下，新的东西我也上新了，很用心，真正的宠粉节啊。那么大家如果你看到这个视频，应该我们的页面已经更新了，你们去看一看，如果刚刚看到别关系，等几天肯定会有的啊，谢谢大家。我为什么要来讲这个好玩的事情呢？因为我觉得关于书法负面新闻，大家其实只关注到那一些，你会随着大数据，你会不断的被推一些不好的事情，对吧，久而久之你的人会累的，而且说实话我觉得大部分人啊我是很佩服那些一直在为批评啊做贡献的人，因为真正做了头部的几个人，他们很清楚的知道他们背后面对的是什么，他们还在坚持做，这个我是很佩服的。但除了这些人，大部分人一个是吃瓜的啊，或者是看热闹的，其实这样的话并不能够帮助，并不能够，第一个啊，并不能够改变这些东西啊，它的本质你是改变不了的。第二个呢，如果大家都在往这个走，那它就会停滞不前，甚至在退步。因为批评嘛，交给批评家，交给评论家。我呢，就把我自己身边的一些经历，我看到的，跟大家分享交流，慢慢慢慢，它会凝聚成一股力量，会得到一种反馈，会得到一种起色啊。我是这样想的啊，如果你觉得我这样去讲你觉得比较好的话呢，我们可以评论区多告诉我，我也会多拍拍这样比较随性的这个视频，也希望我们他说了3连3连3连，也希望我们可以越来越多的交流吧哈。好，你过来，阿丢过来，阿丢你过来过来， 你叫什么，我要跟大家说三连了，你跟大家说再见再见，拜拜。